远远看去，超大型欧洲古堡矗立眼前，但这不是游乐园，也并非博物馆，而是风景区的厕所。30多万人进来呀，那个解手是一个非常大的问题。虽然我们有一些厕所，但是远远不够。游乐园总是人潮不断，城堡厕所可容纳2000人方便，精心设计打造，配合重庆洋人街区四周欧风建筑，成了一道新的风景线。它是引用的高地的建筑风格，给人感觉到的就原始古朴。厕所还分各区风格，有露天厕所、特殊造型马桶，甚至有各种告示牌，入厕三字经、趣味漫画，甚至不少游客就是为了厕所特地来看一眼。我是来自陕西延安的游客，是第一次来那个咱们的洋人街来玩，然后知道这个最牛厕所是比较特别的一个景点，所以特意来这里上一回厕所。最牛厕所变成景点，不止解决洗手间需求，更意外成了游乐园的广告招牌。记者综合报道。